想呀想不赢累，双腿走呀走不赢水，身材虽矮不亢不卑，官位不高明辨是非，弯弯曲曲一条道，走出这人间的窗扉。人说爱字不怪多，个个传说有滋味。上的血是我亲眼所见，在此前他无病无痛，和您说说这究竟是为什么呀？我那乖孙女还突然吐血了，芳芳，人命关天，你给我说清楚，说呀。老夫人，夫人，大小姐她的心思我怎么能说得清楚啊？哎呀他表哥无光，金榜题名，回乡时即刻上门提亲，他又是吐血又是离家出走，死丫头，你不要遮遮掩掩的，你给我说清楚，他的心仪之人到底是谁呀？不知道，不知道，你会不知道？你这个死丫头，你就是再不说我也猜出了七八分，是谢晋的坏小子，他竟敢勾引我们家的大小姐。
哎呦，真真呐，你可真傻呀！那个喜矮子，是你害死了我的孙女儿啊！娘，真真呐，娘。是秦军的坏小子，他居然打起了我女儿的主意。夫人，好像是大小姐暗恋谢晋，谢晋并不知情。胡说！夫人，我没胡说。谢晋如果真能懂大小姐的心，他为何今天迎娶了徐茂祥的女儿翠莲为妻呢？谢晋这么聪明，会不知道娶了我家大小姐，就攀上了金枝的道理？行了，行了。你别再胡说八道了，小姐的事你要再胡扯，我就撕烂你的嘴。芳芳，快扶老夫人回家。老夫人，让老夫人赶紧回家。真的娘，哎呀，这简直是你。公公星夜光临寒舍，有失远迎，失礼失礼。曹大人，你好忙啊！只是曹门不幸，曹门不幸啊！曹大人，还应以国家大事为重哦。那是。好吧，礼部尚书曹大人，接旨吧。奉天承运，皇帝诏曰：玄宝数年。竟无显效，以金代征，新生中宝，懈怠渎职，纲纪难饶。限期三月，复命返朝，倘无真品，按律究考。钦此。臣接旨。吾皇万岁万岁，万万岁。哭什么哭啊！啊！等老子明日上了断头台，你们的眼泪都没地方掉去，都给我听着！啊！从现在起，谁也不许提及昨天晚上丢人现眼的事，就算是曹家没养这个不孝之女，更不准向外人提。皇上下旨限三月内献宝，否则按律论处。看来我曹轩得栽在这玄宝的事情上。我是等着杀头吧。老爷，这可怎么办呢？老爷，儿啊，难道咱们曹家就这么完了吗？灾难一个跟着一个，我不想活了，我不想活了。娘，儿不孝啊，儿让娘也受了牵连，儿对不起你呀、啊、娘。娘。岳父大人，孩儿发现一个东西，好看极了，就不知算不算是个宝物。宝物什么样子？我无意中发现的，是一对极其珍贵的玉瓶。你们进去以后不要张扬，免得惊动司令。
点进来。谁呀？谁？啊？这么晚了，你们要干什么？走走啊你！快把你家的宝物交出来！我们家哪有什么宝物啊？你们是不是搞错了？徐老弟，徐老弟，你要知道，私藏宝物不交是要犯罪的。哎，轻者坐牢，重者要杀头啊！这也是朝廷定下的王法，不是？我哪有什么宝物啊？怎么会没有呢？我亲眼所见呢。你家不是有一对龙形图案的玉宝吗？交出来吧。那是我家祖传的古物，算不得什么宝贝呀、啊！少啰嗦，快把宝物交出来！我自家的东西，凭什么交给你们呢？走！老婆，你们这些强盗、土匪！你们真是无法无天！你们这些强盗，无法无天呐、啊！强盗、啊，老罗在这儿。就是这对玉瓶。这是我家的东西，这是我家的东西。哎呀！快走，少爷！走，走，老爸走。强盗。你们这些强盗啊！爹，孩儿不孝，是我害了你老人家。您含辛茹苦把翠莲拉扯成人，现如今我终于和翠莲完婚，未能在您身前尽孝，您却惨遭不测。孩儿千不该万不该，不该嫁给靖哥为妻。翠莲，你说什么呢？我说的是真心话。其实我早就知道，当朝尚书曹玄大人的千金曹真小姐喜欢你，你们一起读书，一起接受先生的教诲，日久生情，他仰慕你的才华，早就把你视为意中人了。我承认我确实跟曹真有同窗之意，但绝无非分之想啊。这我相信，可是靖哥想过没有，你无此心，可他有此意呀、啊。曹真出身名门望族，乃大家闺秀，我出身贫寒，不过是一介书生，此乃门不当户不对，这是事实啊。翠莲，你可不要多虑了。不是我多虑，是曹真小姐多情啊。咱俩刚完婚不久，她却突然失踪，紧接着我爹又遭血光之灾，我娘幸亏到外婆家去了，才躲过一难。这明眼人谁都知道，是咱俩完婚刺伤了他的心，他万念俱灰，据说还为你跳河殉情。不是这样的，靖哥，你听我把话说完。曹真小姐活不见人，死不见尸，曹府为此十分恼怒，本来就迁怒于你，只因你是皇上钦点的新科进士，他们不敢造次，
所以就把仇恨发泄到我爹的身上，这就是明摆的事实。翠莲，你不要激动，杀父之仇，丧亲之痛，你的心情我理解，我心里也不好受。但是从岳父在家中被害现场的种种迹象表明，这不是仇杀，定是图财害命。如果我没推断错的话，造成岳父大人惨遭不幸的就是那对家传的玉瓶。爹，你死得好惨啊。翠莲，岳父的事情我已经向县衙报案，恩师沈大人于公于私都会严加追究。歹徒没有留下丝毫痕迹，但是我相信他们是难逃天网啊。平哥，是万岁刀下的冤魂。朕从未杀过像你这样的小女子，更谈不上冤杀。万岁是没有亲手杀过奴婢，但万岁在惩处胡惟庸一党的时候，连我这样一个小小的丫鬟都不放过。可怜我卖身葬父，只在胡宰相府中当了一天的丫鬟，便遭来杀身之祸。万岁，你说我冤枉不冤枉？那你今晚是来加害于朕？小女子不敢。那你是要朕替你昭雪？莫说万岁你不会这样做，就是昭雪也不单单是奴婢一人，为胡惟庸逆党一案所杀的10000多人中，有谁能说清有多少冤魂驱鬼？那你要朕做什么呢？奴婢是来求皇上向地府阎王发个文牒，让我们这些冤鬼有栖身之所，不至游离漂泊。哦，好，那朕为你们做场法事，大轿超度，你看如何？谢万岁。来人呐，来人呐。万岁，这你哎呦。启禀万岁，韩国公要求见驾。不不，朕心情不好，明日叫他到御花园见朕。遵旨。
万岁爷，李大人到。啊，臣礼擅长，恭请皇上圣安。啊，爱卿免礼，来此坐。谢圣上。爱卿坐。哎呀，圣上，急急召臣前来，不知有何面谕啊？啊，就是那个铁木儿，在北边几度进犯，如今居然占据了我大明江山几座城池。爱卿啊，你看如何对付啊？圣上，老臣以为此事不可掉以轻心呐、啊，不可让贼子气焰嚣张。应该立刻调兵遣将前往征剿，以慰民心，以安社稷啊。爱卿看调派何人为好啊？啊，小儿李琦如何呀？难得老爱卿慷慨自荐呐、啊，朕早有此意，只是难以启齿啊。哎呀，圣上啊，你何出此言呐、啊？老爱卿一生为朕打下江山，出生入死，如今年近七旬，还替朕操持国事，啊，朕是不忍心调派令郎远离爱卿膝下。不远万里去边关征战呢、啊？哎呀，圣上啊，为人臣者，当以忠君为己任。嗯，更何况你我，既为国之君臣，又是儿女亲家，休戚与共，荣辱难分呐、啊。今铁木儿侵我边境，如此猖狂，驸马亲征。去征剿是义不容辞的呀，既可以大振士气，必会一往无前，旗开得胜啊。哦，老爱卿啊，哎呀，朕得爱卿天赐朕也啊。边防出征是为父自荐，皇上钦点的，是朝廷的重任，千斤重担呐、啊。家中的事情就不要挂在心上了啊，没有圣上的旨意，切不可离开前线啊。军情大事要多多的向圣上呈报，而要切切记住了。孩儿谨记父训。启禀驸马，我军已整装待发，请驸马爷下令。孩儿拜别双亲大人。儿子。皇恩浩荡，天下太平，自为阴阳共享，人鬼同乐，设定7月15日于相国寺设坛打桥，凡各寺庙高僧名家务必准时纸巾赴会，
不得有误，子布。皇上真是恩德阴阳，连阴间的事情都想到了。他呀，本来就是和尚出身嘛。哎，这下京城鬼节可热闹了啊！对。按下英台散步表，单说山伯回学馆，天赐一段好姻缘，回到学馆难入眠，可惜山伯太愚钝，循规蹈矩不敢前，时光如鸟翩翩过，醒到天亮不睁眼，不睁眼。姑娘，姑娘，会有舒展的一天。哎，姑娘，我看你穿着并不是一般人家，如果你想回去啊，老汉一定固定轿子相送，绝不图你家什么。你得说话呀，姑娘。哎，如果你是哑巴，点头摇头都行啊。眉清目秀，活像个大姑娘啊！乱讲，西都佛门会遭报应的。梁姑娘，这家家都有本难念的经，我没想到的是，堂堂尚书大人，竟然做出这样的事。我仰慕谢晋的才华，厌恶吴光的势力，反感父母的无情。哀叹自己的苦命，我真的无路可选，我只有投河自尽，才能换得解脱。甄姑娘，此举差矣，父母无情另当别论，可是你的晋哥哥会为你的草率而抱恨终身的。甄姑娘，想开点，你喜欢的人和喜欢你的人都希望你快快乐乐地活下去。哎，甄姑娘，人是为自己活着的，轰轰烈烈是一生，这默默无闻呢也是一生，关键是要坚强地活下去。哎，这样吧，你先在这儿静养几日，等你身体复原以后，我就送你回家，你看怎么样？啊，回家啊！我是有家不能回，如果回去的话，我那狠心的父母还不照样把我往火坑里推，还是会让我嫁给吴光那个势利小人。反正我也是一个人过，如果你不嫌弃的话，就先在我这住下。反正天晚天快，没有你家的山珍海味、粗茶淡饭，我还是供得起的。
贫僧见过大明皇上。贫僧师徒奉我之国国王之命前来应召，一是交流两国佛门之道，二是为圣上设坛大交，抚民安鬼，尽绵薄之力，毕国国书和金佛。请万岁笑纳。哦，大师，请坐。谢皇上。敝国国王得知圣上正在征询镇国之宝，特献上金佛作为候选，如能选中，国王当亲自前来参加大典，以修世代之好。嗯，好。好啊。这镇国之宝只能在本国选定，不可选用贡品，请大师代朕转达对贵国国王的谢意。哈哈，送镇报官去吧。是。阿弥陀佛。贵之国乃佛教渊源之国呀！啊，大师即为国使，佛法必定高超，就请大师为朕主坛如何？嗯，贫僧当尽力而为，参佐明君，功德圆满。岳父大人，玉婿带翠莲来看您了。一丝的不明不白，是孩儿不孝，不该把咱家的珍宝玉瓶呈现出来，害你死于非命。歹徒见钱眼开，让岳父大人含恨九泉。为婿本该查明真相，以告慰您在天之灵，无奈皇上有旨，命为婿近日赴京为朝廷效力。自古忠孝不能两全，为婿就此告辞。爹，十天后是七月十五，我和靖哥提前为您烧纸焚香，祈求菩萨保佑您早日升入天堂。岳父大人，您尽管放心，我这辈子都会好好对待翠莲的，我更不会把家仇忘了。有朝一日，一旦我寻回祖传宝瓶，我定会带到您的墓前，以告慰您和列祖列宗在天之灵。大姨奶，哎呦，光光啊！吴光明日动身进京，大姨奶特地向您辞行来了。哎呦，光光啊，光光，
你如此深谙礼仪，将来前程一定不可估量啊！来来来，快坐。啊，谢大姨奶。啊，来。啊，吴光初出茅庐，日后还望大姨奶多多教诲，大姨父多多关照。啊，这个自然。光光啊，才貌双全，只可惜我那叛逆孙女真真鬼迷心窍，没有这个福分呐、啊。是我没能拴住真真表妹的心，愧对姨父了。不不不，光光，你对我忠心耿耿，立下了汗马功劳，你是我们曹家的大恩人呐、啊。不不不。大姨奶何出此言呢？吴光羞愧难当。不，这第一，我宣儿为国选宝，兢兢业业，废寝忘食，却遭坏人暗中算计，龙颜大怒，皇上听信谗言，居然颁发圣旨，明示宣儿懈怠渎职，纲纪难逃。如果不是光光你在关键时刻出谋划策，寻到玉屏这稀世珍宝，我轩儿肯定难逃这暗律就考啊。吴光从小就愿意助人为乐，更何况又是助大姨夫一臂之力呢？找玉屏那举手之劳，您不必为此事耿耿于怀。还有找到国宝顺理成章，你理所当然是献宝状元，可你呢却把这许多人梦寐以求的一步登天的荣耀双手供让给了我的乖孙曹宝，实在令人感动啊。啊，大姨奶，吴光从小受您的呵护，受大姨夫的教诲，我是真心实意的把献宝状元的头衔给了表弟。再说了，表弟读书实在是太难了，走献宝状元入仕途这条路应该算是一条捷径了。光光如此深明大义，实在是难得呀。唉，我那乖孙子要是有你一半的聪慧，我就心满意足了。哎，光光，你好像有什么话要跟大姨奶说。我此次奉诏进京，本来应该是春风得意踌躇满志的，不过什么，快说出来，大姨奶替你做主。啊，大姨奶，那吴光在此先行谢过了。事情是这样，吴光选宝心切，可谢晋的岳丈徐茂祥贪财如命，死抱住玉屏不放，结果被校尉失手打死了。哦，原来你说的是这个事儿啊。这算什么大事吗？光光，完全不必为此事担心了啊！大姨奶，此事人命关天呐。再说了，沈世行是谢晋的恩师，万一沈大人要是追究起来，我怕日后和谢晋难以同朝为官，而且说不好还要丢了锦绣前程。希望大姨奶和大姨夫给我做主啊。唉，那个沈世行区区一个芝麻官儿，他能有多大能耐？这个老家伙，我看他真有点老糊涂了。你大姨夫已经奏明圣上，不日就让他告老还乡啊。还有你大姨夫啊，替你想得周到，
已经帮你找了一个替罪羊。那个徐茂祥之死跟你光光完完全全没有一点关系啊。啊，多谢大姨奶大姨父替吴光做主。光光啊，你就放心的到京城去做你的官去吧。啊，大姨奶在这儿先祝你官运亨通，青云直上哦。多谢大姨奶对吴光的殷切希望。越来越近，不出两个月必犯地阻。哦，这两个月是两个月，就在金秋时节吧。啊，皇上，臣若多说一句，恐死无葬身之地。这不是想把老夫
推上断头台吗？